每个人都有一条必须走下去的路，哪怕众叛亲离。圣女不过虚妄荣耀所塑的枷锁罢了。哼，一群蝼蚁，你们可别死得太快了。姑娘，你没事吧？何必蹙眉？我给你唱首曲子吧。别怕，我保护你。然梦一散，终有苏醒之时。上，拿回可善，这是你的命。这就是你永世永世不得挣脱的枷锁。抱歉，尉迟，下次见你就是敌人。